你在走什么？我在绕这个走一圈，我们为了拍一个闲逛的镜头，所以我特地走一圈。我们刚刚吃午餐呢，叫太多了，结果吃不完。这里边还有猪脚和酱鸭，酱鸭不好吃，猪脚还可以。这一区呢叫做 Roland Heights， 叫罗兰港。这附近呢都是华人区，因为我们刚才看那间房子呢是在 Diamond Bar 钻石吧，那边也很多华人，看起来是很多中餐的美食啦。刚好看到这个，我顺便跟你们讲一点小知识，我自己也不知道的事。Action！ 突然挥手有点尴尬。我想跟大家分享，刚好看到这边有一个这样的信箱，然后想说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只要你是社区型的，不是 house 型的，就是我再重新说一次，再重新卡掉重新做。刚好看到这边有一个这样的信箱的集中的地方，我跟你们顺便分享一下，这也是我来这边才发现这样的事情。你看这边有一只钥匙，对吧？看到没有？我第一次来要拿信的时候，这不是我家啊，我是说我之前在我们家那边的时候，我看到有一个白痴也是插个钥匙在那，我心想哪个傻逼，真的，到底为什么钥匙不拿？然后结果我就开信箱，开，我奇怪，我这个信箱那么扁，我明明订的是电动牙刷，就是怎么可能拿得出来？我就在那想，然后我就打开看，也没有然后就发现里面有一个钥匙，我心想那个钥匙是什么？我就开始插，原来白痴的是我。人家这边这个钥匙其实是公用的，就是让邮差可以，就是如果有大型的包裹放在里面，然后如果他用完，他锁上就会投进去你的信箱里面，所以作用是这样的。所以不是人家是白痴，白痴的是自己没尝试。我不知道其他地方有没有反正台湾没有，你们那边有吗？没有吧？那时候我住的那边是都比较生锈了啦，不过我还是觉得这个非常棒，赞。你要说你要很激动，你要回复我说你也不知道，你不知道这件。哇，真的是这样啊！我以为让你单独秀一下，没想到你非要我配合，那没办法，我只能配合。不是啊，我已经很嗨了啊，我至少比你嗨好多，对吧？我有个问题，就是想问你，如果说你同时有2件货到的话怎么办？这我不知道可能要问邮差。好 ，OK， 开。这个钥匙嘞，到时候会放进去你的信箱里面，可是我也不知道邮差怎么放进去的。邮差是有个全部的公共钥匙，丢不进去啊？丢不进去怎么放信了？不知道啊，我也没有问人，我是自己这样领悟出来。悟性高。对，悟性高，走。在，在凳子上了，这里啦。对。这有钱呢。哇，这钱都感觉随便放哦，给那些流浪汉留的吧。我们上次呢就把手表放在方向盘上，然后下车了。等下回来的时候已经过热了，手表差不多都开不了了。然后回家又放，等它凉了以后，后来开充满电，然后又可以了。不过今天又放在车上了，所以千万不要把手机啊、Apple Watch 啊、iPad 什么东西电子的东西放在车上。现在我们来到一个墨西哥的，好像是家庭餐厅的感觉，叫做米卡萨，我的家。我们想要吃的食物呢是牛肉，然后加薯条，然后加起司，然后加 avocado 混合的这样一盘的东西。然后他这里服务生说菜单上没有，但是他可以帮我们做，所以就给我们特制一份。等一下看效果是怎么样。这间店呢进来就觉得很温馨了，因为我后面这2桌都是坐着老人在这边喝下午茶，挺悠闲的感觉。这间店的装修呢也很特别，就是觉得很多墨西哥风味的感觉吧。它墙上的装饰啊，还有它的摆设。今天呢又去上英文课，他是第1天上课。本来我还以为他要上一整天课，中午午休时间我带他出来吃饭，然后下午再送他回去。结果他的课只上半天，为什么只上半天？我想让他多学一点英文，赶快把英文学会。我们现在吃这个 nachos 呢，是一坐上来就送过来的，然后蘸着这个酱啊，真的是非常辣。很辣很爽。这间店呢，在 Google 地图上有很多的评论，分数是4.7分。我觉得有那么多评论，又分数又高，4.7算高了，我觉得应该不错吧。
其实 Google 上面评论呢，我觉得4.3分以上就算高的，因为上面真的是你可以肆无忌惮的诋毁任何的商家。起司牛肉、avocado 还有薯条。不是啊，它没有那个红沙沙酱。刚才我们又叫了一个这个碎番茄、洋葱和香菜他跟我们说的名字呢，我现在要跟大家说，我要把它剪到片里，以防我以后忘记，叫做 pico de gallo。我自己拍到片里，让我自己也记得，下次我在叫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看我的片叫做 pico de gallo。希望我脑子可以记住了，下次可以跟他们特别要一份。那薯条是现切的。这个因为它菜单上没有，所以我们叫薯条，他就说他要现做、现切、现炸，给我们特制一份。你如果在快餐店，你让他特制一个什么东西，他就基本上菜单上没有，他就不会给你做。但是这里就挺好的。我的是北豆饭加牛肉 taco， 这个烤出来是硬硬脆脆的。bagus。哦，这个 taco 很好吃哦，它的皮超脆，它是一种煎饼的脆啊，又香，好像米做的米饼煎的很脆的那种感觉，好像锅巴，很好吃。我给佑琪带回来一个礼物，看他喜不喜欢。怎么样？我都不敢摸哎。看看。你敢摸？敢呢。你敢抱它吗？今天不行啊，他会害怕，要慢慢碰它。小香，我可以摸吗？你可以摸，你摸。小象，它叫小象。哎呦，你摇到吓到它了。对啊。可爱吗？可爱啊。哦，就没有毛，怪怪的。不是，它是无毛品种的。啊？为什么会有人要无毛的？就是我，可爱吧？有毛的比较可爱吧。爸爸，爸爸。哎呀，你敢抱？哎呀，它怎么挺乖的？小象。它眼睛眯了哎，它眼睛眯了哎。小象，你什么意思？哎，大家谁知道这是什么动物啊？它都靠着你呢。是吗？我感觉不出来。它靠在你身上。去吧，去房间里，去你的小窝窝里。哇，真好，生日礼物哎，真棒！大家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我的生日。但是我也有礼物，就是新的房子。我们今天算是把新的房子定下来了，但是我们要下个月才能搬过去。不过还是很开心。等一下要准备往那边搬一点家具，因为我们这个房子是空的。